放任小孩乱喝药水，天兵妈妈让小珍怒了。今天11点还没起来哦，我就眼睛余光一瞄，我那感冒药水只剩下半罐哎。哇塞！因为感冒糖浆甜甜的，所以他就自己把那个甜甜的东西喝了半罐。你应该被抓起来耶！我就一直看他有没有，还有没有在呼吸。应该跟社福中心联络，那你可怕虐待孩子。今晚8点，东森综合32频道。今晚开战吧。